去了。所以基本上你就是在这三个地方，你都可以看得到这一份简报这样子。陈真，你要介绍吗？还是已经可以了？开始了吗？对。哦，好，好，那我就直接开始好了。那就到各自的时候再各自负责介绍。好，所以很高兴今天在这边周末跟大家介绍这个题目。那今天我们这场有四个讲者，那主要会介绍就跟刚刚庄老师说的一样，是我跟陈真还有那个嘉勋这样子。那庄老师也会全程在场，所以等一下如果有讨论的话，大家都可以都会加入讨论。那介绍会主要分三个主题。那我负责的部分是跟大家简单介绍这个研究资料管理，还有资料储存库跟 CKAN 这个基本功能的介绍。那另外两个部分就是陈真跟这个嘉勋处理这样子。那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想要建一个资料储存库，像 Depositor 这样的资料储存库？那有很多理由。那其中一个很基本的理由就是，我们希望可以协助研究者去做好他的研究资料管理这件事情。那什么是研究资料管理？那有各种定义啦，但基本上长得大同小异。大致上就是说，你在研究的过程里面，你所产生或使用的那些资料，你怎么去整理它？你怎么去储存它？你怎么去照顾它？那所以研究资料管理的范围其实很广，小至你从档案的命名、资料夹的结构，大至你要到后来你要怎么选择资料储存库去做资料的开放应用，这都是研究资料管理的一环。那近年来，其实，在国际上，研究资料管理有很多好处啦。那特别是说，近年来在国际上，这些不管是研究期刊或是补助单位，它其实都会要求你这个研究者一定要做好研究资料管理，我才会给你钱，或者我才会让你的论文做发表这样子。那所以基本上，资料储存库就是希望可以协助这个至少 Depositor 这样的资料储存库，就是希望可以协助研究者来做到这一件事情。那资料储存库是什么？它其实有各式各样孪生兄弟的词或孪生姐妹的词这样子。那比如说像有人也可能会听到 data library 资料图书馆，或是 data archive 资料典藏库、资料仓储、资料市集，基本上都泛指很类似的意思，就是说它用来收藏、管理、保存、分享各种资料集的数位空间这样。那他们基本上都会提供一些很基本的功能，像是持续识别嘛，像是后设资料栏位的填写，或是版本控制等等。那我们说要资料储存库要协助这个研究者做好研究资料管理，到底什么是好的研究资料管理？那有一个很基本的判准，就是说这个资料有没有符合费尔原则。那费尔原则它其实是由四个概念组成的，那就是我们取它的这个英文单字的第一个字母来组成这个费尔这个字。那这四个概念分别就是 findable、accessible、interoperable 跟 reusable。那其实就分别对应到说，你的资料是不是可以轻松被找到，然后可不可以被存取，那可不可以跟不同的资料之间做交换或结合，那可不可以容易被未来的研究复制或结合等等的。那它各自都还有一些细项，因为时间的问题我就不多说，那大家都可以看。那基本上一个资料如果它符合费尔原则，我们就说它大概有做好一定品质的研究资料管理这样子。好，所以今天我们如果要做一个符合费尔原则的资料储存库，协助研究者达到费尔原则的话，那应该怎么做？我们选择的工具是 CKAN 这个资料管理系统。那其实资料管理系统有很多啦。那除了 CKAN 以外，你可以看比如说 Dataverse， 这是哈佛大学开发的，或是像 DSpace， 或是 Invenio， 这是欧盟在用的。那都是资料管理系统。那 CKAN 的核心版本目前是 2.9， 那 3.0 还正在开发中。那它目前这个整个 CKAN 的这个资产是信托在这个开放知识基金会 Open Knowledge Foundation 底下。那基本上开放知识基金会它也是这个 CKAN 的原始开发者这样子。那 CKAN 它是用 Python 撰写的，然后它是 Open Source 的软体，然后它也支援 Command Line 的界面，所以你在 Command Line 的界面底下，你可以用 CKAN 开头的指令去处理你想要做的动作。那发展到现在 ，CKAN 应该十几年，我不知道。十几二十年，那基本上现在是，我等一下陈真补充啊。那现在是一个社群，基本上像是一个社群专案了。那目前大概全世界有超过240个这个贡献者，然后有超过200个这个扩充套件这样子。那这是一个目前有找到的，
列表中的 CCAN 的使用的清单，有使用 CCAN 的 data portal 的清单这样子。那所以你会看到目前有超过1000，全世界有超过1000个这个 CCAN 的 instance。那包含说各国的政府其实都会用 CCAN 来建置他们的 data portal， 比如说澳洲、加拿大、新加坡或美国等等。所以这些国家为什么要使用 CCAN 来建置他们的或这些案例为什么要使用 CCAN 来建置他们的这个服务？那我觉得是，我们觉得是基于这个 CCAN 有一个很强大的基本功能啊。那它功能很多，我们就列举了四个出来，就是包含说 data store、API、metadata 的后设资料，还有它的扩充套件。那什么是 data store？ data store 意思就是说，今天如果有一笔资料，结构化的资料，像 CSV 档，你把它放到 CCAN 里面去的话 ，CCAN 会把它放到一个资料库里面。那之后的使用者就可以去使用这一个资料里面的部分的内容，他不一定要把整份文件 download 下来使用。那这对使用者来，这资料量大的话，其实是很方便的操作这样子。那这是 CCAN 本来就内建的功能这样。那它也提供这个资料预览，然后你也可以透过 API 去存取这一份结构化资料里面的内容。那 CCAN 有一份非常完整的 API 的功能，那它的 API 是 RPC style 的 API。那基本上你可以在 CCAN 网页界面上面操作的东西的功能，你都可以透过 API 来操作，比如说创建资料集、更改资料集或先上传资源，或是你要列出资料集列表等等。在后设资料的部分因为这是很多研究者非常在意的，然后这也攸关于这个研究资料可不可以被再次利用的一个关键。那 CCAN 本身它有提供一个基础的后设资料的栏位，但是它也允许这个开发者他可以去制定你所想要的后设资料的栏位。那你也可以去制定你想要的验证器，去让你的后设资料栏位是必须要符合某些值，它才可以填写这样子。那这些后设资料当然也都可以是用 API 去存取的。那最后就是 CCAN 它有很强大的扩充套件的这个服务这样子。那目前有刚刚说的超过200个扩充套件，那基本上都是社群开发的。然后这些扩充套件都有完整的文件化，所以可以让使用者或开发者可以很容易的去进行开发跟操使用。那其实每一个功能底下都还有很多可以讲啊，那没办法一个一个讲这样子。那比如说像这个扩充套件的部分，要怎么辨识一个扩充套件是 CCAN 的扩充套件？只要看到以 CCAN EXT 开头的这样子的档名，的名字，那它基本上就是 CCAN 的扩充套件这样子。那扩充套件它有分核心的扩充套件跟外部的扩充套件，差别就是在安装 CCAN 的核心程式的时候，它有没有跟着被安装进去这样子。那每个 CCAN 的扩充套件它其实包含了一个或多个的这个 plugin， 那因为扩充套件可能有一个扩充套件可能有很多功能，所以你如果要开启其中一个扩充套件的功能，你就是要把那个 plugin 放到 CCAN 的 config file 里面去，这样子那个扩充套件才会那个功能才会被开启。那如果你想要看某一个用 CCAN 打造的网站，它的用了哪一些扩充套件，那也可以用这个网址去这个 API， 它有提供 API 可以让大家去看这个扩充套件怎么它使用哪些扩充套件这样子。好，那对，刚刚有提到 API， 这边再稍微提一下 API。CCAN 2.9 以后，它对 API 这边做的，就是除了基本上所有网站上的功能都可以透过 API 操作以外，在 2.9 版本以后，它对 API 有做了一个改善，就是说它发展出了 API Token 这个机制。那这个 Token 的机制就是使用者你可以去申请不限数量的 API 的 Token， 那针对你的这个 API 的。就是针对你各个不同功能的 API， 你去做开关的管理这样子。那以前 CCAN 其实就只有一组 key， 所以你要不就全开，要不就全关这样。这是 2.9 以后的功能。好，那其实 CCAN 还有很多特色功能，就像刚刚说的，那没办法一个一个介绍。那 CCAN 的网站上都有。那比如说在这个地理空间，如果你的资料是有点坐标资料的，那你其实放到 CCAN 里面去的话，它可以帮你在地图上做 preview， 这是 CCAN 本来就有的功能，这样子。好，那所以我们为什么会选择 CCAN？ 基本的理由，大家可以用这张表很快速的做解释。这张表左边是那个费尔原则的各个细项，上面横排就是各个不同的这个资料管理系统。
那其实如果大家稍微算一下，就会发现说 ，C-CAN 在这个手动的部分，就是你手动可以符合费尔原则的部分，它的分数总和是最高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透过各种技术开发的方式，或安装 extension 的方式，让我们的这个整个资料储存库，它可以符合研究者要达成费尔资料的需求，这样子。那如果大家对 C-CAN 的开发或是 C-CAN 的这个程式有兴趣的话 ，C-CAN 每个月都有这个月聚会，大家可以去都可以去参加。好，那我以上所说的内容很多都是包含在 C-CAN 的这个很完整的这个使用手册里面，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那我就把这个交给陈真。喂，听得到吗？好，大家好。然后我是负责技术开发的陈真。那很荣幸可以在这个，就可以说是全台最 hot 刮胡物理好的研讨会，就是分享我们的这个技术部分开发的那个心得啦。那了解 C-CAN 的基本功能之后呢，我要说明说怎么样扩充这个 C-CAN 的功能。然后来达到这个实际运作研究资料平台的需求。那 Deposita 其实所有开发的扩充功能呢，都是以MIT 或者是 AGPL 的授权。那 C-CAN 本身是 AGPL， 那各位可以扫描上面的 QR code， 这是我们在 GitHub 上面的那个 organization。那所有我们所 open 的 code 都在那边。那所以其实理论上，各位如果想要的话，你可以把我们的 source code download 下来，然后装在自己的电脑上面，其实你就可以装一个跟 Deposita 一模一样的服务，或者是你想要做一些修改，你可以把它 fork 之后修改成你想要的样子，这个我们都非常欢迎。那我们也有提供使用手册，所以安装的部分也可以从使用手册按部就班的完成。那除了我们取之于 C-CAN 社群嘛，然后我们也回馈 C-CAN 社群。那下面下半那一个截图就是 GitHub 上面我们这个把修复的 bug， 然后也提 pull request 到 C-CAN 的核心。好，那第一个部分是每一个资料平台一定都有自己的 metadata， 就是后设资料。那所以第一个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我们要去自定义我们的表单栏位。那我们可以透过C-CAN 的有个叫 Scheming 的扩充套件，来客制化栏位。那虽然它没有像 Drupal 这种内容管理系统后台可以直接拖拉啊，或者是图形化界面可以直接新增栏位，但是呢可以透过左半边那个网底的那个部分有一个 YAML 档，就是你可以制定那个 YAML 档来新增各种类型的栏位。那它包含说有合取方块就 checkbox， 然后单选多选的下拉式选单，然后有日期时间的选取。然后现在还有多子栏位啊 ，Markdown 的文字栏位等等的，其实还蛮丰富的。所以基本上一般平台会用到的资料栏位的类型大概都有。那其实，在 OpenData 的平台上面，最大宗的资料来源是就是地图啊等等的开放资料。那我们观察到，其实也蛮多使用者会上传 WMTS 或者是像 ShapeFile。这种空间资料格式，那所以说我们除了左下角的那个图上面那是内建 C-CAN 内建提供的资料预览的，就在往浏览器里头可以直接预览的格式之外呢，那我们也自己开发了WMTS 跟图砖跟 ShapeFile 的预览功能。那如果你要实做一个新的预览功能，其实也还蛮简单，就是你需要 C-CAN 是一个 Python 的程式，所以你需要实做一个叫 iResourceView 的interface， 那再加上一些前端的显示处理，就是资料从后端读取出来之后，然后前端要写一些 JavaScript、HTML 跟 CSS， 那等等的。那架构上其实就像右边的这种树状图，就是会需要开发这类的技术还有内容，其实没有到非常复杂。如果各位想要尝试的话，最主要的问题还是在于要先了解使用者他主要会储存在你的储存库里面 ，C-CAN 的储存库里头会用到什么样的资料，然后再去思考说我要建立什么样的预览。好，那
Deposita 其实我们前身是科技部的计划资料平台啦。那在计划资料平台的时期，我们的那个 metadata 里头有一个栏位，就是左半边那边有个栏位叫主题关键字。那主题关键字是用来记录说资料集它有包含哪些这个研究主题。可是呢，这个主题其实是我们去收集使用者的回馈，然后使用者说我想要加什么关键字，然后我们就帮他加，然后他一段时间告诉我们要加什么，我们就帮他加。可是这样的话就有点加不完，然后而且他也没办法处理就是多国语系跟是一字多义这样子的消息的问题，所以说我们就也是自己开发套件，就是把 Wikidata 的 item 当作我们的资料来源，这样就一次解决了多国语言跟这个消息义的问题。所以如右边就是他直接搜寻然后新增就可以把 Wikidata 关键字当作我们的这个资料集关键字。那我们是以研究资料为收入主体的储存库，那因应说使用者他会需要引用资料集，所以我们也设计了以 CSL Citation Style Language 为基础的资料集引用工具。那 CSL 它其实包含说 Zotero 就是数目管理，还有文件转换工具 Pandoc， 还有Mendeley 文件管理器等等都有使用 CSL， 那它可以产生1000种常见的文件格式。那这个功能之后，Deposita 介绍 Ali 介绍的时候会说明。好，那为了达到 Fair 的 Findable， 就是资料可以被找到，那我们也持续改善这个 Deposita 的资料目录。那其中之一就是把我们公开的资料目录以这个扩充套件跟客制化设定的方式，以 LinkData 就是 Schema.org 跟 Dcat 两种。Vocabulary 是出 link data 的形式，那这个可以让我们的资料集被 Google Dataset Search， 就是 Google 资料集搜寻找到。那左下图就是在资料集页面上面可以取得 link data 的方式。那目前我们提供是 JSON-LD、Turtle 跟 XML 三种格式。那右图是 JSON-LD 格式的 link data 范例。那持续识别码，持续识别码它是一种参照各种事物的长期性的编码，那通常是用在网络上的物件，然后简称是 PID。那它功能其实有点像短网址，但是它功能比短网址多一点，因为 PID 它即使那个指向的物件被删除，它也必须要清楚交代那个资料集的去向，就比如说它已经被删除了，或者是它被移到别的地方，而不是就是一般的短网址可能就是404。好，那比如说像 DOI 数位物件识别嘛，就有这样的特色，就是连接失效的话，它会提供一个Tombstone page， 就是墓碑的页面，然后说明说这个物件为什么失效。那所以最近为了确保说资料可以持续被存取，所以研究资料的储存库也积极在导入持续识别嘛。那我们这个月刚推出，就是以那个加州数位图书馆开发的免费持续识别码 ARK， 就是 Archival Resource Key， 那它也是提供简单的 metadata， 还有失效 ARK 的页面哈。那下面就是下面的那个图，就是我们ARK 的一些 metadata， 然后左上角那个图就是在资料集页面上，如果你得到一个 ARK 的话，就会有一个这样的小工具显示它的识别码。好，这是最后一个，这个是目前还在开发中的功能啊，就是因为寄存在 Deposita 上的资料很多嘛，那我们希望说这个资料可以被再次使用，但是不用被下载到电脑之后再去跑程式，所以呢，而且很多研究资料密集的程式，它的成果它需要被验证，那所以我们今年下半年想要推出一个Byte Hub 的运算服务。那 Byte Hub 它是一个执行在 K8S 上面的 Jupyter Hub 的环境，就如左边那个架构图。那使用者把设定档跟资料集一起送给 Byte Hub 之后，它会产生一个 Docker 的 image， 然后呢在 K8S 的 cluster 里面跑，然后会产生一个 Jupyter Hub 的环境，然后以后就有很多 Jupyter Notebook 可以执行它的程式。那所以右图是我们想的一个情境啦，目前还蛮naive的，就是它可能在资料集页面上面有一个按钮，然后呢这个资料集头有资料嘛，然后那个资料它就把这个资料跟一个设定档，然后在页面上有一个 button， 按下去之后
他就会建立一个 Jupyter Notebook 出来，然后把他的资料带进来，然后就可以在那个环境里头做一些运算。对，那以上就是Deposia 我们使用 CKAN 之后实际上遇到的问题，然后还有我们解决的方法。那功能的完整介绍就是由嘉勋来为大家说明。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Ellie 哦，就是其实我很久没有来参加 Coast Cup， 然后很高兴大家今天留在这个场合，然后听资料管理的部分，因为其实 Coast Cup 大部分都是技术人员，大家对技术那种视觉化、程式啊分析，其实就是可以刚看看，如果上一场留下来跟这一场留下来，就发现其实差蛮多，大家对技术分析的那些程式的分析的部分其实比较有兴趣，对资料管理部分其实可能大家其实可能重视程度比较那么高，但是不好意思，我今天喉咙会有点不舒服，我可能要喝水。那我不是确诊，就是之前喉咙有一阵子有感冒这样子，对，所以我中间停顿喝水哈，就是不好意思这样。那我今天就是带大家来导览一下研究资料技能说，那我本身我觉得轻松一点，我本身是两个小孩子妈妈这样子，然后我跟公婆一起同住10年这样。如果这边有结婚有小孩，可能觉得这人间，今天有录影吗？对，反正他们应该不会进到这个场合看到这个哎。然后我也是伪工程师啊，这样我自己伪工程师，就是我对，就是以前有在做开发，但是带懂点技术皮毛，那现在的技术实在太多了，中间带小孩其实有些东西都落掉很多这样。然后我现在对数位遗产有兴趣，然后之前在那个我自己称在研究资料技能说是召唤兽这样子，然后我以前在自由软件做道长工作过，那但是我并不是很 public 出来这样，比较常进人，然后我也在创作 CC 里面当做技术兼职这样，然后其实我本来想说上一场人如果留下的话，可以大概讲一下，就是你如果有从政府单位或者很多地方拿资料管理，因为经过一些很痛苦的过程，就这些资料可能这边东缺一块西缺一块，然后这些资料它到底产制的过程是不是很严谨的？那你可能要做一个分析，你可能要从很多地方拼凑出来不同的结果。那我就想说，就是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就是整理好的资料，大家不要浪费，我们可以好好把它储存下来，把它分析，就是给其他人可以再利用。那我们实验室其实对于资料的部分其实比较看重，就是这句话我不知道我们大家听过，就是你的资料就像红酒一样，你放越久，然后其他人越多人使用，它像发酵一样，感觉它的每一个口感接那个会越来越多层次感，会突然讲到变成要讲红酒，还是就是资料经过长时间的累积，它其实它的效果它的价值会更彰显了。但是如果你系统现在 SQL 问题很多。你知道开发者离开，然后你比如说前面讲的那个他开发者离开或是其他区别读书，那些程式码系统没有人维护的话，然后又有不断性的更新系统，那之后接手的人看到他就是没有人维护的话，就像死鱼一样，你可能就直接砍掉重练。就是如果你有在做系统开发，你接到前一个人就觉得说啊，这看不懂在写什么，或是他文件没有留很好，那其实这并不是一个只要没人维护，其实就很蛮糟糕的、喔。那我们会觉得说，资料其实就像一个，需要一个资料的 CV。你要知道这个资料产制过程。如果你是一个好的资料的处理的人员、管理人员的话，你会知道说，你这资料处理过程中，你有留下哪一些，去掉哪一些，然后你这些，比如说哪些栏位你有做过调整。其实这些资料的处理过程让使用这个资料的人知道说，哦，他这资料产生过程是蛮严谨的。那我会放这张，就像是你去可能有些超商，然后看到农产品，你使用这个农产品的时候，你可以知道产销的人是谁，就是有一种负责的概念。这样你吃进去的东西就是 OK。要不然像你做分析的话，你就是垃圾的食物、垃圾资料进去，那就垃圾分析结果出来这样子。
那我们之后知道来源其实很多，就是你可能从政府单位或是其他人在修改过后的资料，上分钟好，都可以再利用。那其实我们实验室，因为我们在中研院，其实我跟很多不同跨部会的部门、生物领域相关的，其实都有一些多了解。其实我们想了解说，他这些资料的，他可能会需要什么？去了解它怎么需要不同的功能和呈现这样子，然后你可能知道会有文字记录，会有影像记录等等，或是你透过模型方法论产生新的视觉化的解释的资料，这些都是。那我们可以基本上说，资料管理的部分就在这大概是四个，就是你可能会需要一个专案，然后你可能需要你一个专案的成员。那你的资料集就像一个资料夹一样，每个资料集里面可能有很多资料。那再就是描述这个资料的 metadata。那如果放到 Depositia 大概会长这样子，就是你可以，假设你是有很多资料集，你可能有好几个成员，可以成立一个专案。那你的专案上有很多不同的资料集。那如果你可能就是自己个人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个小自己跟资料集就好了，然后用旁边的 metadata 去描述你这些资料。那这是专案的页面，每一个专案它就是可以自己设定的 specific 的一个网址这样子。那我们再细看一下，就是说比如说你这资料集得有四个，然后他的这个资料这个专案的管理者，他处理的过程，他的经历都可以做一些记录。然后这个是一份完整的资料集哦。那你可以看到这个资料集上面，就是他包含他有点像是履历的感觉。如果说他有一个图资的话，也可以看到这个资料集呈现的图资的范围在哪里。那也是一样，就是这个资料集他有一个自己的 specific 的网址。再来就是说，我们资料集会给他发一个 PID 的一个 URL。那我们细看一下，就是你可以了解到，比如说资料集它的基本的描述。然后它的授权是如何，它的 ARK 的网址，然后这个资料集它的管理者是谁，它的处理过程其实也可以在这边，就是如果这个资料的管理者他有很比较详尽的描述的话，他可以把说他的资料怎么处理，用什么设备做些记录，都可以在这边看得到。然后再来就是说这些资料呢，在 CCAN 上面有一个比较好的强项，就是它可以做一个基本的探索。就是你可以先看一下这资料是不是就是你想要的，它这资料是不是有没有一些错误，或是这内容如何。那如果是 KNL 档的话，它这边有个 preview 的功能。那如果它是结构性的资料，像它 CSV， 然后它有经纬度的话，它就可以做一些表格式的呈现，或是地图方式的呈现。然后你也可以做一个简单的 filter。那如果它是 shift file 的话呢，就是我们平台这边有再额外再加一些功能，就可以让它这边基本上呈现。那再来就是说，大家觉得资料放上去 OK， 那填 metadata， 我把小朋友的脸遮住，觉得还是公开场合不要把小朋友脸秀出来这样子。对，就是基本上大家填资料，觉得填资料的表格的内容就看到这个很烦啊，就不像不要把它当作是像写作业一样。那我们的成员这也是蛮贴心的，就是我们基本上就有20个栏位，然后就有4个必填那样子。然后我们也是希望走通用性的资料库为主。哦，剩一分钟好。对，但是我就觉得说，希望你填资料的时候不要说啊，就有4个栏位，赶快填填就交卷，这不是交作业，就是你的资料是要给别人用、给别人使用的。那我这边又一个案例哦，就这个案例就是你看出来这资料集做什么吗？因为它结构也很混乱，它没有写它的描述。然后它连档案的也是匿名的资源，那样子完全都没有任何内容。那其实如果你在 Depositia 上面看到的话，有很多资料集都是像这样子的状态哦。然后一分钟好，然后资源的部分，新的资源就是因为很多资料你可能不一定要放在我们平台，那它可以像是资料目录一样，比如说你可能，比如说你的资料研究过程资料可能有几百张照片或几千张照片，你可能放到 Google。那你就可以用那个连接的方式把它连接，那要取用你这个资料的人，他就可以一把抓掉。然后这是 ARK 识别码，那 ARK 识别码部分就是我们有设定大概四个基本的条件，你只要有写标题、起始时间、结束时间和产制者，那这个资料集我们就会发给你一个 ARK 识别码。然后再就是引用资讯部分，它有很多不同的格式，你可以任君挑选这样。然后专案管理的部分，我们大概就是我想这简报大家有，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然后再来就一个档案，我们其实给的空间蛮大，就是1G 的空间你可以上传。
那如果你可能超过一 G 的话，你可以再私下跟我们联络，然后 Google Data Search 可以搜寻得到你这个资料集。然后如果说你是 XML 的话，比较结构化资料可以透过 CK API 去取用。然后最后一些看法就是说，开放科学刚刚庄老师也有提到，就是他目前在台湾算是一个倡议，还不是一个政策。但是我们会觉得说，你如果变成一个政策的话，由上而下，很多状况就变成就是说，它就是填必填难位就结束了。那我们比较希望是由下而上，就是说大家可以就是你在做开发或做研究，你分析出来这些资料结果，或是你找这些资料整理资料，可以用一个比较好的方式，让别人可以再次取用这样子。那为什么我们要自己做一个研究资料集存所？那外面联络都很多，大家就用 GitHub 等等。那其实我们想法是说，很多事情你要自己卷起袖子动手去做，你还知道里面的妹妹嘎嘎在哪里。那这些技术的能力就可以再传承下去。那我们自己做的资料库，我们自己撑不撑得下去？我们现在也不知道。那也许等下可以问庄老师，我们去讨论一下这样子。那我们希望一样，也是开源 open 的方式，去让更多人去了解。那这些就是我们的测试机，你们可以在测试机上面去玩玩看这样子。然后我们的所有程式嘛，刚陈正的介绍就是在 GitHub 上面看得到。然后谢谢大家，一分钟为王。好，谢谢。TR31 目前就到这边，谢谢大家。